看的比较多啊。那我选一个刚才我们说过的绕口令好吗？我先给五岁小朋友啊，我说一句你说一句好不好？我妈是我妈，妈妈我妈，我儿是我儿，我儿我儿，对对，五岁不错。我妈是我是我儿妈，我是我儿妈。哇，我儿叫我妈，我儿叫我妈。哇、哦，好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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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可不可以学两句？我是我儿妈，我儿叫我妈。我是我儿妈。我儿叫我妈。你叫？你是妈妈的什么呀？你是妈妈的儿子吗？是。我儿子。好，下面我再说一个啊，刚才也听过的。小白狗汪汪要过河，小白鹅呱呱跳进河，小白狗晃晃掉进河，小白鹅摇摇游过河。谁来踹试一试？两句好吗？小白狗汪汪要过河，小白鹅呱呱跳进河。我还真记不住。小白狗跳过河，怎么回事？真记不住了。小白狗汪汪要过河，小白鹅呱呱跳进河。小白狗汪汪跳过河。小白鹅。小白鹅。呱呱呱呱跳进河。不错啊，他给小白狗升级了。我说小白狗汪汪要过河，他说成小白狗汪汪跳过河。不错，鼓掌。你要不要来试一试？小白狗晃晃掉进河，小白鹅摇摇游过河。小白No. 小白狗跳进河。小白狗跳进河啊！小白狗晃晃掉进河，小白鹅摇摇游过河。白狗乱乱进去河，进去河翻译的准确，掉进河跟进去河是一回事，对不对？小白鹅摇摇游过河，小白鹅摇摇游过河 OK， 不错不错，好好 OK， 好，谁还要 try？ 你要不要 try？ 小帅哥，你要不要试试？一句好不好？嗯嗯，最简单的好吗？小白狗汪汪要过河。小白狗汪汪要过河。好，好棒。一句好吗？小白鹅呱呱跳进河。I don't remember。好吗？我说什么你说什么啊？你不需要记，你就需要学舌。小白鹅呱呱跳进河。I don't remember. Oh, okay. Next time. Okay.
小白狗汪汪要过河。小白狗汪汪跳进河。小白狗汪汪跳进河。OK， 好，跳进河就跳进河吧。小白鹅啊，小白鹅遥遥游过河。小白鹅遥遥游过河。好，好棒哦！好，你呢？好，好，谢谢你们，请去抽奖。